霄，旧名吞霄，前清时通霄与大陆往来之港口。慈惠宫位居本镇中心，北有虎屿山，南有沙、石两河汇集，有如神龙之通霄溪，正是龙盘虎踞之地，亦为本镇经济、文化、宗教信仰中心。本宫之严格历史悠久，初建何时，何得无迹可考。异乡老言，约明末清初先民渡海来台定居时即建成，至今已有200余年历史。至清道光丁酉西历1837年，本镇13庄总理郑麻关先贤为扩建本庙发动地方信徒捐资，为所捐经费不足，遂将私产100余甲山林土地出售纠资，重整神宫。慈惠宫能顺利重建时归正宫之功，新竹县主修表深奏恩封，亲赐宣德郎借以表扬。至同治5年西历1866年，聘请名师黄造律两高徒，凭其妙计，将本庙升高2尺6，拟增本庙之雄壮，神人同感，嘉惠乡里是农工商繁荣。或民国24年西历1935年本省大地震，本庙受创甚巨，复建工程受阻。民国34年台湾光复后，重建本庙重信公推李金木先贤董其事，因故遂于民国39年西历1950年公聘地理师王承宗主箴，则即动工。又由李金泰先贤继承兄制，并举承袭称先贤董其事。木工程进行方酣，据料又逢旱灾、水灾，所需经费更拮据，致工程延宕。经历18年，经得完竣2殿及2廊附属工程，至此庙貌巍峨雄壮，焕然一新，实归于众信对天上圣母虔诚信仰所致。民国73年西历1984年本宫后殿建竣，民国75年西历1986年即旦举行开光安坐大典为止，历经多次重建、增建，致使庙貌壮观巍峨，金碧辉煌，香火鼎盛，信徒络绎不绝。
了。